真心话大冒险的时候，有人问女友是怎么被我追到的，女友不假思索舔到最后，应有尽有呗。所有人都哈哈大笑，只有我笑不出来。过了一会，我借口上厕所，走出包厢抽烟。虽然我知道女友开玩笑，可心里依旧很不是滋味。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这点分寸也没有吗？更何况他真的是在开玩笑。女友陈露比我小3岁，算是公认的班花。我们是一个地方的人，也是大学校友。我在一次老乡会上认识了她，那时的她正大4，快毕业了，准备找工作。我家境还不错，3年奋斗下来也算小有成就。我承认自己看到她的第一眼就沦陷了，可她当时听说我的情况后，也是对我热情的不要不要的。我费9牛2虎之力打点了不少关系，在供应商地方给她找了份还算不错的工作，每天车接车送，怕她遭人极度排挤，每周还帮她请同事喝下午茶。所有的节日礼物不缺席，别人有的她也从不落后。就这样，她过了半年才算跟我正式在一起。我他妈对她好点就成舔狗了，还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。我越想越气，满肚子火。这时陈露出来了，脸上带着不耐烦，眼神里甚至还有些鄙夷。不是吧，陶然，这么玩不起？里面的朋友都等着呢，你这样我多没面子。卧槽，还成我的不对了。妈的，你要面子，我不要面子的。我沉下脸，正打算跟他理论，从包厢里出来他的2个小姐妹，她们说上厕所，却捂着嘴偷笑，大有深意的望了我一眼。我他妈也是贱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依然还为陈露着想。强装出笑脸，我说里面抽烟怕影响女生，抽完这根就进去。陈露大白眼一翻，快点。我回到包厢的时候，看那些人偷偷瞄我又窃窃私语的样子，真的有些膈应。不过最让我感到不爽的，还是坐在陈露身边的一个男生。那个男的从我进包厢起就一直坐在陈露身边。陈露跟人介绍我的时候，其他人至少还站起来敬个酒，那人却只抬头看了我一眼，便继续拉着陈露摇头子了。我走过去，一般人早就识相的让开了，他就像没看见一样，明明没那么急，两人却偏要贴在一起。而他唯一正眼看我，就是在问出那个真心话问题的时候。陈露回答完，他也是笑得最大声的，眼睛不停地瞟向我，就像嘲讽一般。我是真的有些不高兴了，回去也是闷闷不乐地喝着酒。这时一阵爆笑声从陈露那边传来，他们不知在玩什么游戏，陈露好像输了。我见他拿起桌上杯子一饮而尽，然后又拿起男生的杯子也喝个底朝天。我眉头一皱，但是没人注意到我。陈露捂着脸说，我不行了，我不行了，然后就东倒西歪靠到了那个男生肩膀上。我看的眼中火都要冒起来。陈露的小姐妹也坏笑着推她说，小心你男朋友吃醋。没想到陈露索性张开手臂，把左右2个人一抱，我男朋友吃什么醋？大家都是好闺蜜，我要有什么还不带她来了呢？对吧，陶然？这么多人在场，我当然不好意思发作，只得讪讪笑了笑。我看了看表，起身去拉她，陈露，你喝多了，我还有点事要处理，我们回去吧。她借着酒劲一把甩开我，今天是7夕哎，我跟闺蜜聚晚点怎么了？真扫兴，要走你自己走。我尴尬的无奈摇头，不过话已经出口，而且我也看不下去了，于是索性称有事先回了家。一上出租车，我的火气就抑制不住了，掏出手机本想把陈露大骂一顿，但想起她在里面就没摸过手机，现在大概率也看不到，于是我愤愤把手机又按了，我倒要看看她几点回来。过凌晨12点的时候，陈露依旧没有任何消息，我开始有些担心，不知道她是不是真的喝多了回不了家。我告诉自己，我是男人，大气一点，她年纪小不懂事，那么点小事别太斤斤计较。于是我忍着气打了她的电话，结果打了2个她都没接。我又发消息给她问能不能自己回，要不要接她，她也没回我。我开了把游戏等着她回复，可是直到我打完，手机什么都没弹出来。我又气又担心，随意打开了朋友圈，没想到才刷几条就看到她发的照片，一群人挤在一起的合影，那男的还是在她边上，脸都快跟她贴一起了。配文是7夕就要和最爱的闺蜜在一起，发出的时间是10分钟之前，在我的电话和消息之后。我顿时气得差点想砸了手机，草他妈的，锁门关灯上床睡觉。我刚睡着没一会，电话响了，是陈露打来的。我看了下时间已经超过了1点，我满肚子气没马上接，想着晾他一会。电话断掉后又再次响起，现在知道找我了。我深呼吸一下，调整了气息，冷冷地接起电话，什么事？没想到那头比我还冲，陈露对着电话嚷道，陶然你什么意思？人走了账也不结，我这一堆小姐妹都是刚毕业工作的，你一个大男人好意思吗？我整个人都懵了，
几乎不知道怎么回答。你现在过来把账结掉。哦，算了算了，你把钱转我吧，5700，我先付了。我这才仿佛如梦初醒，骂了句神经病，直接挂了电话。现在我才明白他为什么叫我去参加聚会，原来是找我当冤大头的。之前我问他七夕要不要外面吃顿好的，他说不用了，公司有事。后来晚上8点多了，又打我电话说正跟闺蜜们聚会，让我也过去。我总共喝了3瓶啤酒，要我出5700，我他妈脑子进水也进不了那么多。他过了一会又打电话过来，被我挂掉。紧接着他发来几个问号，问我转没转。我直接把手机关了。大概半夜2点多的时候，我被门外咣咣咣的敲门声吵醒。夜深人静的，我怕吵到邻居，所以还是起来开了门。幸好门外只有陈露一个人，如果是那个男生送她回来，我今天死活也不让他们进门了。陈露进来后，我看她黑着脸，倒不是很醉的样子。我没理她，直接上床睡了。她在洗手间里哗啦哗啦捣鼓了好一阵，吵得我睡都睡不着。声音总算是停下来了。没一会儿，我的被子被一掀。陶然，你为什么挂我电话？还手机关机？我被他乐笑了。陈露，你脑子不好，不代表我脑子也不好。我是冤大头还是什么？叫过去就是给你们买单的。我钱是大风刮来的。可你是男人啊，男人亲我们女孩子不是天经地义的吗？更何况你是我男朋友，你这样让我多没面子。你不知道我是在给你长脸吗？卧槽，我忍不住爆出粗口。我需要这样长脸吗？你的面子就是有个舔狗给你刷卡。你怎么这样说话？我开个玩笑而已，你到现在还记仇，你是不是男人？男人，对了，不提还好，提起来我又满肚子火。我问他，你们小姐妹聚一聚也就算了，那个男的算什么？我凭什么请他？不三不四的小白脸，一点不识相，算是吃软饭的还是变性的？天哪，你想什么呢？那是我学弟，我的男闺蜜，你不要这么狭隘好不好？男闺蜜？我差点一口唾沫呛过去。我说什么贱玩意？他是美国变态回来的吗？巴黎奥运会开幕怎么不请他？我不许你这么说我朋友。没想到陈露竟然哭了起来。我就是想着跟他们很久没聚了，七夕节请他们聚一下。我还说我男朋友很好的，肯定会让我们放开玩，让他们不要有负担。我男朋友很厉害，这点小钱都没关系的。没想到你这么不理解我。我这人有个弱点，就是见不得女孩子哭。陈露眼圈一红，我浑身的气势就泄得无影无踪了。虽然心里还是有气，可我想着毕竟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，是不是真的对陈露太凶了点？她坐在床尾梨花带雨，说她也知道我挣钱不容易，但她也好面子嘛，总想在闺蜜前面显摆显摆。我听着似乎有点道理，男人有时候也爱吹牛装逼，打肿脸充胖子的事我也不是没干过，所以我的态度渐渐缓和下来，说算了算了，先睡觉，明天再说。陈露见我如此，靠了过来，老公，你七夕节礼物还没送我呢，我也体谅你辛苦，这样吧，你给我发个7777的红包，就当让我再赚点差价好不好？话到如此，我自然也没什么好再说的了。打开手机给陈露转账后，她啪叽在我脸上啄了一下，老公最好了。我故意板着脸想要扑倒她，她却一溜烟的钻进了被子，睡了睡了，今天太晚了，明天再补偿你。其实我也困得不行了，刚才只是被怒火冲了头，气头下去后便觉得一阵倦意袭来。不过当我迷迷糊糊一觉醒来的时候，发现陈露静侧着身还在摆弄手机。还不睡？我问了句，她赶紧关掉手机，起身去上厕所。我拿起手机看时间，凌晨3点多。我鬼使神差地点开了朋友圈，发现她的那条信息下面，她回复了一句我也想你。这时她回来了，摁掉我的手机，催我快睡。漆黑的房间里，她从背后抱着我，我却忽然有些睡不着了。晚上我也不知道自己几点睡去的，第二天醒来还是有点懵。陈露已经起床准备上班去了，我推脱说昨晚喝了酒，不知道早上还能不能测出来，让她自己打车。她一走后，我立即打开手机，她昨晚给自己的朋友圈回了条信息，我也想你。我总觉得这条内容怪怪的，闺蜜间要说这么矫情的话吗？我打算看看她还回复了什么。可是奇怪，我翻到她的朋友圈，发现她昨晚的照片竟整条都不见了。一种不好的预感顿时在我脑海里蹦出来。不是吧，陈露有鬼？我回想了下，她跟我在一起以来，虽然有时会闹些小脾气，但在大问题上是没有触到我底线的。就像昨晚那种事情，不爽归不爽，我也当她是好面子，还不至于上升到原则问题。至于那个男闺蜜，就像她说的，真有什么？她有这么大胆子把我叫过去？我本来打算敲打她就算了，让她自己注意点分寸。陈露是个聪明人，正如昨晚回来后看着是跟我吵架，其实也借机哄了我，我又怎么会不知道？可是朋友圈这个事情，未免有点此地无银300两了。
我突然反应过来，他没料到我看见了他半夜的回复，甚至他可能觉得我都没看到昨晚那条朋友圈。我点起一根烟，人也冷静下来。我确实很喜欢陈露，对她很好，但我不是什么恋爱脑，也从不认为有谁会离不开谁。这件事情我暂时不想过度解读，但心里有刺，我会用自己的方式拔掉它。如果证明是我多心，我会加倍补偿他；但如果真的跟我玩暗度陈仓，我会教他认识社会的险恶。晚上我接陈露下班后，他一直哈欠连天。我取笑他，昨晚 happy 爽了吧？今天要还债了。他说好久没见了嘛，人总要疯狂一把的。我顺势接话，看不出你还有那么多美女同学，不早点介绍我认识？他杏眼一瞪，你想干嘛？还有人比我漂亮吗？我说当然没有，不过我那合伙人阿豪不是天天找我介绍女朋友吗？早知我昨晚把他带去，保证酒水他全包了。陈露呵呵一笑，说那下次倒是也可以哦。我赶紧问他，你们昨天拍照没？我发他看看，看他看中哪个，先敲他一顿米其林3星再说。陈露脸色似乎变了一下，那不好吧？我说你还替他省钱，这小子老有钱了，咱真凑成了，我高低让他封你个大红包。陈露犹豫了会儿，也找不到什么推脱的理由，便发给我一张昨晚的合照。我之前一直没提朋友圈的事，就是想先装不知道，等拿到照片再说，看看他反应。可是我接到照片却愣了一下，这张不是昨晚那张啊，里面没有她那个男闺蜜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但是不动声色，假装发给阿豪后，过了2分钟，我又问陈露还有别的照片吗？阿豪说这张光线不好，他要综合对比下。他还真当选妃啊。陈露调侃了句没了，昨晚就拍了这一张。不对不对，看来他果然以为我没见到朋友圈的那张照片。我心里已经开始起疑，但暂时还不想戳破他，装模作样。我放大照片仔细看了会，说这个女生还不错，那个女生脸大了点。然后我突然像想起了什么，哎，你那个男闺蜜呢？怎么没跟你们一起拍照？陈露脸上飞快闪过一丝不自然，背过身，他昨晚早走了，你没走多久也回去了，人家也是有女朋友的好不好？有女朋友还来跟你们瞎凑热闹？但这句话我没说，因为我已经知道答案了。不管那男人真的有没有女朋友，至少陈露骗了我。我之前看到朋友圈照片已经过了5页，男人跟他们一起合照。昨天应该是酒精的因素让陈露有些亢奋，但是今天陈露很明显在淡化那个男人的存在，是怕我多心，避免麻烦。我到此时依然潜意识里还在为陈露开脱，可理智告诉我，也许不一定这么简单。他为什么要说男人早走了？我忽然脑子里闪过一个念头，我跟陈露说下楼买烟，回来后径直去了小区的监控室。监控室今天值班的是保安小张，我跟他打过几次交道，算我半个老乡。我直接塞给小张一包好烟，说我女朋友昨晚回来时好像有什么东西落在出租车上了，想要查个监控看看车牌。小张收了我的烟，自然满口答应，帮我调出了昨晚的监控。凌晨2点过5分，一辆白色的网约车开到小区门口，后车门打开，一个男人先下了车，然后他一伸手牵出了陈露。这个男人自然就是那小白脸，陈露所谓的男闺蜜。我的脸一下子就黑下来，手指上夹着打火机，不自觉地敲在桌面上。小张是个人精，一看这画面就猜到有事。他说哥，我去门口抽烟，里面不让抽，你看好了叫我一声，其他那几个监控要看的话也是一样操作，你自己弄就行了。我说行，谢了。接下来的画面，小白脸牵着陈露，陈露一下子挽上他的手臂，整个人靠在他身上。陈露从包里掏出门禁，进了小区。小白脸的手开始不老实，在陈露身后自上而下。两人走到我家楼下，不知说了什么，接着就见两人开始热吻起来，一个吻足足有5分钟。小白脸手不规矩，嘴也开始挪到陈露耳边和脖子，干柴烈火，怕是就要忍不住了。还好陈露最后推开了他，依依不舍地进了楼。小白脸在楼外看着，不到半分钟，陈露又飞奔出来，抱住小白脸啃了一大口。两人跟拍言情剧似的，在小区里足足腻歪了20分钟，我也硬生生看了20分钟。走出监控室的时候，小张表情微妙，他婉转地说，我们小区监控都保留15天，如果有需要让我再找他。我拍拍他的肩说，谢了兄弟，其实我不需要监控的视频，我又不是离婚，还找什么出轨证据？我完全可以让陈露马上滚蛋，也能让他明天就不用去上班，但这好像太便宜他了，更便宜了那个小白脸。我需要给他们上一课，告诉他们什么叫社会险恶。回到家，陈露问我怎么去了那么久，我说还不是阿豪那小子，一听到有美女就拉我唠个没完。我忽然有点佩服自己的演技，原来人被逼急了真的能激发潜力。晚上洗漱完后，陈露打着哈欠说今天早点睡了，
要去补觉，但是我可不困呢，我清醒得很。我说，你昨天答应补偿我的，这么快就要赖账了？他抱着我说，老公，我今天真累了。累？呵呵，昨晚跟小白脸你侬我侬的时候怎么不知道嘞？我一把掀翻他，将他就地正法，他怎么求饶都不管用。只是我一点也不想碰他的嘴，恶心，我都觉得自己是不是要心理变态了。不过想来看昨晚他跟小白脸娴熟的样子，肯定不是第一次，我也不会天真的认为他只是打打擦边球。出轨这种事只有零和无穷大。发泄完后，陈露似乎泪眼连连，老公，你今天好粗鲁，才刚开始呢。我说今天公司接到个大项目，我有点兴奋。陈露睁着委屈的大眼睛，很大吗？能挣很多钱吗？我说我要好好想一想怎么把这个项目做下来，你先睡，我去书房里一理。老公别太晚睡哦。好。我坐到书房，点起一根烟，是要好好想想接下去该怎么做了。第二天，我找了合伙人阿豪，就是之前跟陈露说的那个，但他也是我发小，公司真正的大股东，只不过一般不太管事。他问我怎么了，昨天莫名其妙的给他发照片，今天又把他薅过来。我和他20几年光屁股长大的兄弟，便也没怕丢脸，把事情的经过原原本本告诉了他。我以为他会义愤填膺，没想到这家伙居然笑了出来。想不到啊，阿然，你也有阴沟里翻船的一天，居然被个小姑娘耍了。我说，去你的，老子头上都顶草了，你他妈还有心思调侃我？阿豪的脸这才拉下来，问我怎么打算，要不要找小兄弟给这两人上课，先出口恶气。我说，你可拉倒吧，咱法治社会，别整得跟地痞流氓似的。课是要上的，不过可得让他们付点学费。阿豪兴奋地搓搓手，说，我就喜欢跟你一起干坏事，你想怎样？有什么事尽管开口。我想了一下，说，先摸摸那小白脸的底吧。很多人知道我和陈露关系，怕打草惊蛇。阿豪说，行，听你的，这点小事他马上找人，一天就给我回话。这家伙虽然平时纨绔，但做事其实很靠谱，人脉也广。果然当天晚上他就把我叫出来了，扔下一个文件袋，他问我是不是这小子。我抽出来一看，除了几张照片外，阿豪居然把人的应聘简历都搞来了。原来那个小白脸叫朱瑞，真的是陈露的学弟，比他低一届，体育系的，刚毕业不久。我问阿豪怎么知道就是这人，他说，这回你可真是老马尸体钓大了，什么狗屁男闺蜜，这小子分明是她的前男友。我这才知道，陈露之前就跟这个朱瑞分分合合很多次，也算是王八配绿豆，遇上真爱了。只不过他俩都不是善茬，陈露长得漂亮，追的人自然多，他一般也不明确拒绝，都拖着吊着养鱼。朱瑞则成天扮小奶狗，跟很多女的同样不清不楚。陈露快毕业那会儿，正好朱瑞跟个女生被他抓包了，所以两人又分手，然后刚好被我这个冤大头撞上。陈露和朱瑞的家境都很一般，甚至可以说不太好。他一开始估计只想借我手找份工作，但一来二去，我给他的生活肯定不是朱瑞能给的。由奢入俭难嘛。陈露又舍不得跟他彻底断了，所以最后决定对外就说是闺蜜，还能光明正大的继续养鱼。我其实心里早有准备，听完这些已经没什么感觉了，只是既然吃了我的，自然要让他们连本带利的吐出来。阿豪问我接下去怎么弄，我看了看，朱瑞目前在一家健身房当教练，他不是喜欢拈花惹草吗？那简单，给他安排一个。阿豪有个朋友做 MCM， 手下小主播多得很，他给我们介绍了个聪明又绝对靠得住的，叫婷婷，标准网红脸。我们跟婷婷说好，让她陪我们演出戏，所有经费我们出，等事情结束了再给她封个大红包。这小妹也挺有趣，硬件不错，但不爱擦边，所以不太红。一听这么好玩的事，连红包都不要了，一定让我们带着她玩。婷婷去朱瑞所在的健身房上课，一副小名媛的人设，没2天就把朱瑞迷住了。她也大方，直接在朱瑞那报了几节私教。朱瑞当然以为自己魅力十足，又桃花朵朵开，一来二去，两个人就开始暧昧起来。只不过婷婷有分寸，点到即止，撩拨的朱瑞不要不要的。很快，朱瑞就对婷婷神魂颠倒，出了健身房还想约她。我知道鱼上钩了，可以开始收线了。婷婷除了长得漂亮以外，她的经济条件也很抢眼，出手大方，浑身名牌，时间还很自由。所以我想，这也是朱瑞千方百计想追到她的原因。朱瑞不止一次打听婷婷是干什么的，在两人一次健完身喝咖啡的时候，婷婷终于透露说自己是个主播。朱瑞听完，脸上有些不自然的神情。婷婷娇笑着打了他一下，想什么呢？姐可是正经的带货主播。当晚，婷婷带着朱瑞去了他工作的地方，自然是阿豪朋友的 MCN 公司。朱瑞目睹了一场直播带货，婷婷简单介绍了产品，解答粉丝的疑问，
整个一场3小时下来，销售额达到了8万。当然，所有的流水都是假的，直播间的观众也是阿豪朋友安排的，只是他们专业做这个，驾轻就熟，也花不了多少成本。但整个过程都是真实的，凭朱瑞这种门外汉，无论在手机上还是现场，绝对什么都看不出来。晚上回去的时候，朱瑞问婷婷这一场能拿多少钱。婷婷轻描淡写说今天销售额一般，扣完公司分成也就拿个1万把块吧。这一下直接把朱瑞惊了，他累死累活卖力卖笑拉客户，除非运气特别好的月份，平时到手根本上不了万。没想到婷婷竟然一晚上轻轻松松就赚到了。此后他对婷婷更加殷勤，话里话外都暗示着想让她带自己入行。这正是我的计划。婷婷很痛快答应了他，说他形象不错，简单包装下应该没问题，可以先从跟他搭手开始练。接下来婷婷带他做了2场直播，朱瑞就当捧哏一样跟婷婷搭配。2场下来，朱瑞按婷婷的20%分钱，一场2000多，一场3000多，这2笔钱已经超过了朱瑞1个月的底薪。朱瑞尝到甜头，就跟打了鸡血一样，开始幻想着自己也能轻轻松松踏上人生的巅峰了。他跟婷婷说打算把工作辞了，跟着他全职干。婷婷这时候反倒劝他没必要，他说自己1周也就播1-2次而已，有大把时间，不妨碍朱瑞工作。不过朱瑞很有天赋，才几场就基本能完全胜任了。但他说其实他们主播被公司剥削的也很厉害，最好是能自己独立干。不过无论怎样，像朱瑞这种没名气的小主播，一开始肯定没有观众，所以他应该先趁在健身房的时候把号养起来，比如拍些健身视频，积累粉丝。婷婷把朱瑞捧到天上，他早就云里雾里了。况且他又这么贴心的为他规划了方向，朱瑞对他言听计从，当即就注册了账号。朱瑞开始发些健身的日常。其实这种东西现在多了去了，出圈的概率比中彩票还小。不过没关系，粉丝便宜得很。我给朱瑞买了5万的粉丝，也就花了不到2000块钱。看着自己的账号每天粉丝飞涨，朱瑞彻底上头了，而且对婷婷深信不疑。另一边，我对陈露一切照旧，此后再也没提过男闺蜜什么的。只是我最近的工作会有些忙，所以常常不在家。我这是让他觉得无聊的话，可以跟朋友们多聚聚。我还说最近都在忙个大单，等这单做下来就去他家上门提亲，让他可以开始跟爸妈打招呼商量彩礼的事了。另外，如果不满意现在住的，婚房也能看起来。陈露又惊又喜，她说老公你急什么，都想到这么远了。我说能不急吗，你长这么漂亮，我怕我再不抓紧落袋为安，都要被人盯上了。她咯咯地笑着，我又赚了她2000块钱，让她跟小姐妹一起玩的时候别客气。要问我担不担心她回心转意，我一点都不，我只相信狗改不了吃屎。上次事情后我一点动静都没有，只会让她觉得自己暗度陈仓聪明极了。而现在我又是要结婚，又是给钱给时间，她一定会抓住这个机会玩命疯狂。不过我当着她的面在家里安了摄像头，说起来是我不在的时候，怕她一个人害怕，其实就是告诉她别在家里给我乱来，我嫌脏。我虽然不管她，但有的是办法知道她在哪。苹果手机不是有个功能可以查询好友位置，我试过，准得很，只是我从来不提而已。果然她跟朱瑞的走动勤了很多，只要她下班去餐厅之类的场所，阿豪找个朋友打探一下，就能看到她跟朱瑞在一起。婷婷主要是在上班时间跟朱瑞接触，基本不影响她做时间管理大师。我看他们去的场所越来越高档，但陈露也没跟我要钱，应该是朱瑞开始消费升级了。不过朱瑞可不是吃素的，婷婷把他聊得心火难耐，他跟陈露吃了饭就会去酒店开房。阿豪问我要不要搞个扫黄，我说先等等，好钢要用在刀刃上，先别吓着他们。我想着他们在酒店的场景，心里早已没了什么痛觉，只有复仇的欲望，所以有时我会半夜赶回去，装作小别胜新婚的样子，把陈露折腾一番。不行，我觉得自己都快要心理变态了，还是快点把事做完，不能再放任自己的恶趣味。好在陈露也开始受不了了，有苦说不出。之前他跟朱瑞分开，很大概率是因为经济原因，而现在朱瑞找到了发财路子，让他重新看到了希望。他开始慢慢向我打探，直播带货真的很赚钱吗？果然朱瑞已经跟他说了，也不知他画了多大的饼，让陈露都忍不住要帮他一把。我说当然，一个主播如果能独立接到活，要是货品好，半个月就能赚你2-3年的工资。他夸张的感叹，这么厉害啊，问我怎样才能接到好货品。我说这就要渠道了，一般人不好拿，都会给大主播。怎么，你想做直播带货了？他这才收敛一些，说最近有个小姐妹开始做直播，还做得挺好的，所以打听打听。我哈哈一笑，告诉他正好前阵子刚认识个有货源的老板，有空的话带他认识一下，如果他想牵线，
可以带上他朋友。陈露喜上眉梢，却还要强装淡定，在我脸上啄了一下，说：“谢谢老公。”我心中暗笑，是谢谢你才对，终于快到收网的时候了。朱瑞有了几万粉丝后，已经开始有些飘飘然，问婷婷什么时候可以介绍他独立正式带货。他看起来有些急，除了尝到甜头以外，还有个主要原因就是钱。他两头不误，所以最近开销也很大，赚的钱应该早被他花的差不多了。这正是推他一把的好时候。婷婷惋惜地告诉他，最近公司的活都安排掉了，暂时连他自己的场都没有。他们这种给人打工的，就是这点不好，除了要被吃大头，有时还不太稳定。婷婷感叹，所以做主播的出路就是慢慢能拿到一手货源，然后自己干。反正头流和技术什么的都很成熟了，也花不了多少成本。朱瑞正是上头又心痒难耐的时候，赶紧接着问婷婷怎么拿货源。婷婷向他解释，货源有几种，大品牌的商品一般都有自己的团队或者找头部主播，这个基本不用想。小牌子的东西可以找，但是利润空间不会很大，而且退货概率高，比较麻烦。最好的货品就是农产品，尤其是时令水果之类的，如果签下买断，利润空间非常大，一季只要做成一样，轻轻松松年入100万。朱瑞听得眼睛都要冒光了。这时婷婷给他泼了盆冷水，但是这种农产品一般都早被人定了，根本轮不到他们现收现卖，就连他自己也在找这样的货源。要是能捡漏到别人转让的货的话，简直就是老天爷送钱给你。朱瑞很明显听进去了，所以第二天陈露就电话来找我，问我之前那个老板的货源是什么，说他朋友有兴趣。我故意吊了他一下，说不太清楚，好像是农产品什么的，数额也不大，就小几十万，所以最近跟他看货的人不少，他也没再联系我。没一会儿，陈露的电话再次打来，他的声音明显又兴奋又着急。他说他朋友很有兴趣接老板的货源，想跟老板聊一下。我装腔作势的犹豫了一下，说那行吧，我去问问老板货还在不在，如果在的话就约个局。跟阿豪抽了2支烟后，我给陈露回了话，我说你朋友运气好，他的货暂时还没签出去，不过他马上要定了，他卖我个面子，今天再跟我谈一下，我给你定位，到时候你直接让你朋友过来吧。我到咖啡店的时候，陈露已经在了。我故作惊讶，问他怎么自己过来，他朋友呢？他说他朋友有事走不开，托他先了解下情况。我当然知道这节骨眼上他不可能让朱瑞露面，万一被我搞砸了，朱瑞给他画的饼就落空了。不过我事先给他打好预防针，这是他朋友的生意，让他别掺和。牵线大不了赚点小红包就算了，生意有赚有赔说不好，万一有事，到时找我也没用。人在上头的时候，这些话当然是听不进的。我只是告诉他，这件事与我无关，他有什么小动作也别让我知道。过了一会，老板来了，当然是阿豪安排好的。寒暄几句后，老板问我是不是有兴趣拿他的货源。我撇得很干净，一指陈露，说是他有兴趣，他是我老乡，所以帮忙照顾下。我跟陈露之前就说好了，暂时不公开我们的关系，就是为了把我摘出去，不参与细节。陈露当然求之不得，这样他就能光明正大的跟朱瑞去继续深入。老板与陈露交换了电话后，告诉他他的那批货是1万斤桃子，之前从果园订的尾单。本来他也想包装销售的，可是他那个合作商出了点问题，他自己也急需用钱，所以才忍痛直接打包转让。整个包一共30万，他平进平出，还亏点预付金的利息。要不是急用钱，我也想赚点的了，这个价格拿现货真的是超级划算了。朱瑞大概已经把带货产品的那套理论告诉了陈露，他一听说货品居然是时令水果，脸上的笑都快遮不住了。不过他还是有些犹豫，嘀咕了句这么多的桃子，哎，不多不多，桃子10斤装一盒也就1000份而已，现在水果店里可是要卖10几块1斤的，就算拿到网上卖10块钱1斤，也有3倍多的利润，区1000份，这不是分分钟的事吗？几句忽悠下来，陈露已经有点兴奋的坐不住了，不过他还算有点脑子。我看他偷偷打开了淘宝，查看上面的价格，果然价格跟老板说的差不多。陈露憋着笑，似乎已经想象到这一票干下来至少能赚60万。他说他要打个电话跟合伙人商量下。老板开始下套了，他说陶总陈总，你们真是巧又不巧，我那批货其实已经有不少人看好了，我明天就要签约，只不过陶总以前帮过我的忙，所以我还他个人情。如果陈总你真有意向的话，明天一早你来果园看货，没问题，我们马上合同签掉，不然我也爱莫能助了。这种套路都是生意场上最基本的，不过对于陈露这样的小白还是很受用。他当即表示货他要了，明天就带合伙人来看货签合同。我在整个过程都只是微笑，一言未发。老板离开后，我还特意叮嘱了陈露一下，让他不要掺和，交给朋友去决策。他敷衍地应了我几句，
就说要把消息告诉朋友去了。我当然不会阻止，之所以把时间压得这么紧，甚至之前连货品都没透露，就是不给他们了解市场的机会。一夜之间，他们哪里能搞得清楚状况？像这种农产品，品种规格的差距大了去了，里面水不是一点半点深。只可惜现在他们满脑子天上掉馅饼赚大钱，该踩的坑一个都不会落下。晚上，婷婷没有接到朱瑞的电话，看来他们是想自己把货全独吞了。本来我还想着，如果朱瑞来问婷婷，大不了就让婷婷出个5万块钱，锁死买卖。反正这批货下来，还真有5万的利润，就当陪他们玩了。所以人心不足蛇吞象，他们要多亏5万块，我也管不着。不过即使如此，婷婷的谢幕演出还是要有的，正好让她名正言顺的脱身。第二天，朱瑞和陈露到了老板的果园。果园仓库都是现成的，样品的桃子也是精挑细选准备好的。老板带他们看了一圈，啥都不懂的两人已经完全沉浸在暴富的幻想中。老板拿出准备好的合同，合同都是律师看过的，挑不出任何毛病。只是30万仅仅是桃子的钱，至于仓储和包装及物流需要另外收费。不过仓储是按天算的，早点卖掉也没多少钱。至于包装物流，更是卖一件算一件。老板说已经帮他们谈好了，连打包的人工费都给他们省了。朱瑞跟陈露心花怒放，唯一让他们纠结的是，老板要现场收10万块头款，说这还是看在我面子上的，后续尾款可以给他们3天时间。这两人一下子哪里拿得出10万块钱？朱瑞也就前阵子有些外快，过得滋润点。陈露大手大脚惯了，我给他的钱也攒不下。他们让老板能不能宽限一下？这两人还挺要面子，说钱在别的地方要调转一下。老板非常为难，说本来就是急转不赚钱，再宽限恐怕不行。正好有别的人来看货，老板让他们考虑一下，反正谁先交钱他就给谁。陈露和朱瑞小声嘀咕的时候，真有人来了，而且来的不是别人，正是婷婷。婷婷事后跟我说，这是她演的最过瘾的一出戏。她见到他们，先表现出惊讶诧异，然后发现朱瑞不仅背着她打算吃独食，而且还有女朋友，却对她撩拨不止。这种爱恨情仇交织的感情，当时在她的脸上表现得淋漓尽致。我说你行了吧，要不要再给你报个班去北影进修一下？婷婷让我别打断她，她告诉我们，当时她故意脸都气绿了，直接上去抽了朱瑞一巴掌。她说陶哥，这一巴掌你得给我加钱。陈露见她这样，当然也明白了怎么回事。恨铁不成钢归恨铁不成钢，但他也习惯了。眼下是利益当头，他还是站在朱瑞这边，以正牌女友的身份跟婷婷吵起来。朱瑞在中间只好做缩头乌龟，两边拉架。还是老板看不下去了，说你们要吵回去吵，别在这给人看笑话。你们到底谁要买我的桃子？赶紧签约交钱。婷婷说她要了，顺势就要问老板账号。朱瑞和陈露一见婷婷要抢他们的货，最后剩下的那点犹豫，带着一股冲劲也完全飘到九霄云外了。陈露说，老板，这货是我们先看好的，先来后到。他赶紧拿了合同让朱瑞签，自己则不知从哪里网贷出来10万块钱转给老板。老板笑眯眯地收着钱，对婷婷说不好意思。婷婷人财两失，愤愤然地走了。他也正是从这场戏里功成身退，朱瑞不可能对他有任何怀疑，也没脸再去找他。大戏结束，朱瑞和陈露正式背上30万的债，买了1万斤的桃子。回头看整个事情，这两个人自恃聪明，贪财又冒进，从一开始进的就是一场死局。所有信息都是分两边一片片告诉他们的，他们甚至根本找不到做局的人。当然最主要的还是朱瑞压根就不知道婷婷是我安排的，他一直以为是上天垂怜，让他遇到一位人美心善带他发家致富的女菩萨，打死他都想不到这才是唱双簧把他带进沟里的活阎王。后面的事情就简单了，我装着对所有事不知情，只是我不会再给陈露1分钱。朱瑞在3天内补齐了尾款，不知道他哪里借来的。他们还在做春秋大梦，开始捣鼓起直播卖桃子，但是直播哪有那么好做？他们卖了几天，连个鸟都没有。这下朱瑞开始急了，人一急就会乱投医。他想起婷婷跟他说过还要投流，所以找了 MCN 公司。他也不认识别的，只知道婷婷那里，也就是阿豪朋友的公司。阿豪朋友很仗义的给他出了个价值10万块，但是鸟用没有的方案。朱瑞想了想，咬咬牙同意了。他们果然卖出几盒桃子，不过连仓库钱都赚不回来。他找 MCN 公司理论，人家说想要效果，行啊，继续砸钱。人直播带货都是百万往里砸的，就你这仨瓜俩枣，顶什么用？到现在他们已经投入40万了，还不包括每天在涨的仓储费。这下朱瑞开始真急了，他跟陈露两人白天跑门店推销，晚上做直播，可是销路
哪是这么好跑的？要这么容易就能卖货，人人都发财了。而且为此，两人的工作全黄了。陈露公司的老板还打电话问我要不要通融一下，我说没事，你直接按规矩来，不过别说是我说的就行。因为我事先跟陈露说过，让他别掺和这事，他也不敢告诉我。我看他白天忙完，晚上还要找借口出去，有时候还要被我折腾，整个人一下子就憔悴了下去。但是他们还没预估到最坏的结果，水果是要坏掉的，桃子是会烂的。果园的人给朱瑞打电话，让他把仓管费结清了，再把烂桃子拉走，不然他们就把东西处理掉，还要告他欠钱。朱瑞这下傻眼了，终于开始意识到事情不对劲。他打电话给老板，老板当然不会理他，白纸黑字的合同，卖桃子又不犯法，他们没胆找我，更何况我还跟陈露千叮咛万嘱咐，让他不要掺和进去。工作没了，40多万打了水漂，变成一堆烂桃子，最后连找人处理都还要花钱。最关键的是，收入虽然没了，可是贷款要还呀。不用想也知道，大难临头各自飞，这两人开始掐起架来了。朱瑞怪陈露被老板骗了，不搞清楚情况，贸贸然签了合同。陈露说都是朱瑞托大，牛吹得那么凶，结果屁用没有，自己还搭进去10万块，不知道怎么还。但是陈露还好，他至少还有我这里，所以他这2天对我无比温柔贴心，期望我能帮他一把。我这2天也是给他把饼画的登峰造极，不仅看车看房，连去哪里度蜜月都规划好了。不过只有一点，要钱没有。我说我钱全砸那个大项目里了，不过只要熬出头，好日子就来了。他有苦说不出，只能拆东墙补西墙，把窟窿越补越大。听说朱瑞去送外卖了，为了至少先把利息还上，而且让自己不至于饿死，找他的行踪很容易。我不知道阿豪用了什么办法，让朱瑞取外卖的时候，正好看到我跟陈露从高档餐厅卿卿我我的走出来。有时候击溃男人真的只需要一瞬间的画面。想着自己过得这么苦，陈露居然还风风光光的吃香喝辣。如果他能忍得了，当初也不会在真心话大冒险时问出那个问题了。朱瑞跟失心疯似的冲上来抓住陈露，问他是不是与我合谋骗他的钱。我说你谁啊？谁骗你钱了？陈露紧张的跟兔子一样，生怕我知道真相会怪他，毕竟他可是快要做富太太的人了。他对朱瑞大吼，说不认识他，让他滚。幸好外卖员不会携带刀具什么的，不然陈露要真出什么事，我多少心里还是过意不去的。朱瑞跟他大吵起来，把亏了40万的事全说了。我这才恍然大悟，我问他，你就是陈露的那个男闺蜜吧？陈露，我叫你别掺和这事，你居然真的掺和了，而且还骗我是你跟你的小姐妹，其实是跟他。陈露哭着说，老公你听我解释，我知道错了。朱瑞拿我没办法，但他恨不得把陈露一起拉下地狱。他说，什么男闺蜜，你不知道我是他什么人吧？告诉你，老子早就玩过他了，他跟我玩的花样比你见的都多，就算他跟你在一起了，他也照样跟老子玩，你不过是他的一条舔狗罢了，骂得真爽。我是由衷的感谢他。朱瑞，陈露哪还有半点班花的风采，已经跟发狂的野兽一般，当街跟他厮打在一起。我直接转身离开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回家后，我用最快的速度把陈露的东西全部丢到了门外，然后换了门锁密码，手机上所有的陈露联系方式全部删除拉黑，一气呵成。等陈露赶回来的时候，我已经在去机场的路上了。之前陪她做蜜月大梦的时候，我确实研究了下旅游攻略，反正卖桃子赚的钱扣掉之前一些开支还剩不少。婷婷不要大红包，我跟阿豪就带她出去度个小假。婷婷说，哥，以后有这种事再找我，太好玩了。我说妹啊，你可想我点好吧。听说陈露后来在我家门前跪了很久，这是物业小张告诉我的。我说赶走吧，太瘆人了，你们物业费不能白收啊。小张说没问题，维护业主权益是我们的责任。再后来我就没见过陈露了，不过阿豪说他有一次见了，好像跟朱瑞一起在夜市摆地摊。我说他们2个果然是真爱啊，可别再去祸害别人了，希望他们长长久久，白头到老吧。